深蹲时总是没办法蹲得又深又稳吗？只感觉到腰椎很大的压迫吗？如果你有类似的问题，尝试在深蹲前试试看影片中的两大步骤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-Wong， 欢迎回到 Become Better J。 以操作多关节动作为例，先动的关节在执行动作时会承担大部分的负重，所以在深蹲时要先以髋关节来作为负重，而不是膝关节。当髋部移动，同时弯曲膝关节，让后侧连肌群承担大部分的压力。但往往许多人误会这句话的本意，生怕膝盖压迫过大，反而造成下蹲时膝关节屈曲过少，而导致重心的不稳定，而无法蹲得更深更重。所以记得适当改变负重顺序时，就足以让你的髋部去做负重。那如果深蹲的动作模式都没问题之下，要如何能蹲得更深更重更稳呢？就来试试看以下两大步骤吧。步骤一，放松紧绷的直屈肌。踝关节背屈是指脚掌往上扳，而踝关节直屈是指脚掌往下扳。当踝关节如果背屈的角度不足，可能会造成在下蹲时脚踝卡住，而造成髋部过多向后延伸，抑制到髋关节完全的伸展收缩，让你无法下蹲得更深更稳。但造成无法蹲下去的因素，也许不是脚踝的问题，因此可以先简单测试看看脚踝活动度，试试看半跪姿足背屈测试。先以半跪姿的方式跪在墙前，距离大约8至10公分，将前膝慢慢的向前推。如果你发现你的膝盖能碰到墙壁，那脚踝活动度也许不是问题。在过程中也要观测自己的膝盖不内夹，而且脚掌及脚跟也不能离地。那如果测试完发现真的是脚踝活动度的问题，可以先试试看按压紧绷的直屈肌，将小腿后侧肌群和脚跟腱放于滚筒上，将另一只脚放于小腿前侧，左右滚动你的脚，将脚跟向上向下扳做收缩，寻找疼痛点后停下，做针对性的按压。再来可以拿条弹力带绑于后方的支点上，一开始呈现半跪姿的动作，将弹力带勾在前脚脚踝前方，深吸一口气吐气，同时将前脚膝盖向前推，推至动作终端幅度后再慢慢的松开，反复操作动作。记得过程中脚跟一样保持贴地，且不让足弓塌陷。步骤二，整合动作。当处理完紧绷的直屈肌，不建议直接开始扛杠深蹲，因为身体需要重新来适应新的活动角度。就像你第一次站在杠片上，或是穿着举重鞋来深蹲，绝对和原本的动作模式有很大的不同。所以最好的方式可以先进行高脚背深蹲。由于高脚背深蹲负重的位置会较容易启动前侧核心和上半身的稳定，且阔背肌与中下斜方肌更容易察觉稳定，因此能让你借由这个动作先蹲得又深又稳。首先两手抓住哑铃的上端，上端碰触锁骨，底端碰触胸骨下端或剑突。执行高脚背深蹲的过程中，尽量触碰这两端，以避免身体过于前倾。尝试向下蹲至最深深度，在底部停留2秒后再慢慢的向上，让身体记忆新的深蹲深度后再操作看看你的杠铃深蹲。好的，那看完以上动作后，在下次深蹲前就来试试看吧。还是会建议最一开始可以先尝试优化呼吸，增加本体感觉输入，再来才是放松紧绷的直屈肌，以及操作高脚背深蹲整合动作，帮自己建立新的动作模式。最后再帮我将影片分享出去，也记得按赞订阅频道，不要忘记每周日的晚上7点跟我一起 Become Better Shape。 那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